你干什么来了，咪咪？你怎么又这么可怜？你怎么这么委屈？是不是谁欺负你了？可怜死了，妈妈宝宝可怜死了，可怜到打哈欠。不让妹妹过来，不让妹妹过来，咪咪生气了，不让妹妹过来。哦，你也可怜了，那妹妹也可怜了，你们怎么都会了？是不是都跟她学会了？嗯。抱一下嘛，长大了都不让抱了是不是？